打歌学英文，分为国小及国中程度。打歌学英文是一款歌词填空游戏，本专区精选时下流行音乐，同学必须一边听音乐，一边将挖空的歌词填入。除了训练英语听力，还可以同时练习音打速度。听不清楚时，可以选择重播或略过。答案正确时，才会进入下一句。喜欢听英文歌吗？快来试试全新的打歌学英文。